我是陈宝发，来自巴生珍珠海鲜酒家。我在做厨房这一行业呢，大概有25年以上了。现在我做那个白斩鸡都是用鸡精粉，加一点盐和鸡精粉，都不必加那个味精了，它可以提鲜它的味道。因为现在很多那些农场鸡，它根本都没有什么鸡味道，加了鸡精牌的那个鸡精，它的味道会特别香，特别清甜。